您好，我是昆仑流石，欢迎您来到书馆，咱们一块儿聊天讲故事。今儿咱这书啊，您得听，今儿这书热闹了，在这个清平大小合作之战的战场上啊，两军的关键人物这回啊要碰一面了。那这俩人是谁呢？那自然就是这定边将军赵慧和小和卓霍吉瞻。上文书咱们正说的，这赵慧军门领着大军呢，就来到了叶尔羌城附近。说是这大军呢，实际上啊，凑吧，也无非只有4000人不到。那为什么只带这么少呢？按说呀，这赵慧军门在南疆现在可调动的兵马应该有10000人左右。在赵慧给乾隆皇帝的一道奏报当中，我们就能找出答案。查绿旗兵不嫌战阵，马匹甚瘦弱，臣酌量挑选500名，令高天齐领队随行，其2000余名令严相师、武夫等随后进发，其客取回城，即着派数百名协同防守及收获古弹。这赵慧啊，在奏报当中说呀，这绿营兵啊，哎，人也不行，马也不行，臣我呀扒拉来扒拉去，只能挑选出500名精壮之士，由领队大臣高天喜带领，是随军效力，其余的2000余名啊，我都留给了严相师、武福等人了，让这两位军门领着这个2000多人呢，负责协助驻守咱们攻克下来的城池，最主要的还得负责收集粮食。那么说，现在赵慧军门所统领的这4000人呢，那就可以说是这南疆的精锐了。其中呢，这百里挑一的500名绿旗兵，还有啊这个满洲兵、索伦兵以及察哈尔兵。再者呢，就是这个额敏和卓以及来降的霍吉斯等人统帅下的回兵。既然在这儿啊，咱们聊到了高天喜，咱们呀就介绍介绍他。因为在这个惨烈的黑水营一战当中，这高天喜立下了战功，并且呀救下了赵慧军门的命。那么说这高天喜呢，他是西宁人，其实啊他不是一个汉人，他呀是一个正经的蒙古汉子，是个准噶尔人。雍正年间的时候啊，被这个清军俘虏了。当时啊，大概其也就还是个小孩子，所以呢，被这个西宁一户啊姓高的人家就收养了。那后来呢，就参加了绿营兵，因为这个作战勇猛啊，所以升迁的比较快。乾隆年清平准噶尔，他就在军中追随赵慧军门。哎，这一路来呢，从这个副将提拔为西宁镇总兵，然后又做到了领队大臣。就像啊这个严相师军门一样，在绿旗的将领当中啊，是被朝廷、被乾隆皇帝乃至前线带兵的赵慧军门所认同的。所以这赵慧啊，才把这500名汉军旗的精兵交由高天喜来带队。那么说这大军既然已经来到了叶尔羌的城下，哎，这仗不打是不行了，想往回缩也是没有可能的。那么说只带了4000兵，这赵慧他敢打吗？他敢打，因为啊，他估计城内呀也没有多少兵马。虽然呢，从抓来的俘虏、审出的口供来判断，城内人是不少，但是赵慧军们估计呀，他们拢共有战马也不过只有2000多匹，能够上阵打仗的战马呀，也就是1000匹左右。当然了，这后来呀，证实赵慧的估计是完全错误的。实际上，这会儿城里怎么样呢？这城里呀，不但有小和卓装备精良的5000骑兵，还有能打仗的步兵啊，大几千人。最为关键的，就在前几天，从这个喀什噶尔，大和卓还望着叶尔羌调来了5000精兵。所以说，您算去吧，这叶尔羌城里呀，光是能打仗的，没有20000呢，也得有18000-9000。这赵慧虽然不知道城里有如此多的贼众，但是也知道这叶尔羌惹定是一块难啃的骨头，这是小和卓在南疆啊最后的一块根据地了，也是他的大本营，他绝不能轻易放弃。这会儿的赵慧军门那可谓是箭在弦上不得不发，因此之上啊，就在10月初6，赵慧向全军下达了对叶尔羌城进攻的命令。这人少啊，有人少攻城的办法。这赵慧原本想的是什么呀？想的是大军围城，可是这大军一到叶尔羌城下，这军门自己就吐了舌头了。当时的叶尔羌城啊，这周长大概10里左右，四面共有12座城门，
赵慧这四千人啊，拉着手也围不过来这座城。那既然这样呢，看来也只能啊是主攻一面了。你这营中的兵再少啊，也不能全军压上，还得留一些兵啊做后应、做接应。这第一仗啊，赵慧军们拿出2000人马来进攻这叶尔羌城，一共分为了左右两翼。这左右两翼啊，都分为前队、后队。这左翼呢，组成的主要就是八旗兵，由这个副都统温布和这个副都统艾隆阿各带着几个侍卫，分别率领着前队和后队。这右翼呢，就不全是八旗兵了，有一部分八旗兵之外啊，还有这个蒙古兵。这前队统帅啊是副都统尤屯，后队统帅是总管端季布，配合他们作战呢是几位随军的蒙古王公。这赵慧呀，可不是那个雅固书生雅尔哈善，他要亲自带军出征。定边将军赵慧带领着鄂实和这个额驸福陵安呢，中军指挥。这左翼、右翼以及中军安排好了之后，还要选出200名敢死队，这是精锐当中的精锐。哎，干嘛呀？是诱敌深入，由这个部将明锐带领，负责打冲锋，并且这200人呢，还领了一项秘密的斩首任务。在出征之前，这赵慧啊，就把那些认识小河卓的人，哎，包括那些鄂鲁特呀，还有那些谗回呀，挑选十几个信得过的，就安排到了明锐的身边。他嘱咐明锐，让这些人盯紧了，一旦在军前呢，发现这小河卓霍击战的踪迹，拼了性命也要冲上前去。能生擒固然最好，如不能生擒呢，大家齐放箭把他射成刺猬，也得把他射死。只要见着小河卓霍击战，不惜一切代价也要把他干掉。这明锐是聪明人，自然知道大帅的意思，于是啊领命出发。这排兵布阵呢还不算完，这俄敏和卓以及霍吉斯率领着自己的回兵部众，在两翼以及中军当中穿插，领的命令就是啊，哪路受挫负责接应哪路。这高天喜呢，带着自己本部的500绿营兵啊，就是这中军的后队。那么这些绿营兵为什么安排在中军后队呢？因为这些绿营兵啊都是炮手，300多人操控火器劈山炮，剩下的200人呢，那都是鸟枪兵，那负责保卫大帅的安全。看得出来，这赵慧军们手下呀，这兵虽然不多，但是安排的还是很妥当。就在10月18这天，大军呢早开战饭，卯时三刻，这大军呢吃罢战饭已然出征了。到了这个辰巳交更之时啊，大军呢已然能看见叶尔羌城了，大概也就是9点左右，远远的就看见这叶尔羌城东北以外5里地的地方啊，有一座村落。这个村落早就没有人了，因为啊，这清军到来之前，这小河卓就下令着叶尔羌城附近坚壁清野，把人、粮食、物资全转移到了叶尔羌城。他是准备啊，不给这清军留一个活口、一粒粮食。这大军呢，当然已然侦察到了这种情况。可是啊，令人奇怪的是啊，就在这座荒村当中啊，哎，立起了一座高台。这台子呀是土筑的，大概呀有个7-8丈高，这面积虽然不大，大概也占地呀有几百平米。远远的隐约就能看见呢，这高台之上有4-5名骑兵啊，坐在马上来回穿插。这清军自然就纳闷了，这是哨卡呀还是防御工事啊？您要说是哨卡吧，它也不够隐秘，那么说要是防御工事呢？哎，不对呀，那就这么4-5名骑兵就能起到防御作用吗？这赵慧呀在中军当中坐在马上，自然也看的是真真的。正在他也疑惑的时候啊，从远处就飞奔过来一匹战马，来到跟前一看呢，不是别人，就是前些日子投诚过来的霍吉斯。这霍吉斯说，大帅，您正疑惑前边的高台是何物呢吧？这赵慧说，没错，我还真弄不明白啊，那座高台它到底是个防御工事还是个瞭望哨卡。这霍吉斯啊捋了捋自己海下的山羊胡啊，他就开了腔了，他说这事儿啊我知道，
我跟您说呀，那座土台啊，这两个功能它兼备，站在高台之上啊，眺望远方，能起到侦察预警的作用。一旦呢被我军发现之后啊，哎，我军若是往上冲，您看那高台以下呀，它有壕沟战壕，那里边啊埋伏着枪手，您现在啊是看不见，等到我军一靠前啊，他们算露了头了，或是啊用鸟枪打，或是啊弓箭射，那么这第一番的冲锋，我军是必吃大亏。这赵慧听闻之后啊，在马上啊就冲这个霍金斯拱了拱手，说呀，幸亏呀有这个老伯克提点，倘若我军贸然冲将上去，那一定是损失不小。于是这赵慧啊命自己的突击队在正面佯攻，哎，左右两翼包抄壕沟当中埋伏的敌人。果不其然呢，这冲锋队刚刚到达高台以下，这壕沟当中可就立起人来了。霎时间呢，枪师进发，可是这冲锋队因为早有准备，还没走到射程之内，实际上扭回头来就已经向后迂回了。那这左右两翼的八旗兵是干嘛的呀？左翼往东，是右翼往西，直接呀对壕沟中的敌人就成了夹击之势。可是要说起来，这壕沟中的残回士兵手里边啊既有弓箭又有鸟枪，他们完全可以借助自己的攻势，哎，后背呢又倚靠着这个高台，对来夹击的清军呢抵抗抵抗。可是这些人呢，哎，不但不抵抗，并且呀退出了壕沟，翻过了高台，直接呀撒丫子就奔一耳枪城方向跑。还别说迎战了，跑的时候连头都顾不得回一下。这清军在远处查点一下啊，从壕沟里退出来的，以及呀从这个荒村房屋当中曾经埋伏也退出来的这些残回之众啊，大概1000人左右。那显然呢是埋伏在此地呀，想跟清军碰一下。当然啊，打是次要的，主要也是为了刺探一下这大清八旗兵的虚实。为了防止中计啊，赵慧将军鸣金收回了左右两翼。很快啊，这八旗大军就随着残回的败兵啊，来到了叶尔羌城下。那这是什么方向啊？这正是叶尔羌的东城墙下。这八旗大军的队形整齐，就在叶尔羌的东城墙下呀扎住了大军。眼瞧着这些个溃军呢稀里呼噜就逃进了城，这八旗军一看呢不明白呀，这算是什么个打法呢？正在这清军打愣的时候，叶尔羌的东城门开了。刚才咱们交代过，这叶尔羌一圈它可不是4个城门，它呀有12座城门，随着东墙上呢自然也不止1座城门。2座城门打开，霎时间呢就从这城门当中各杀出400-500名骑兵，也就是说呀有1000名左右的骑兵从这个城里边就杀出来了。这赵慧一看呢，这岂不是正中下怀吗？于是他举起了手中的信旗呀，就命令明锐带领着自己的突击队是正面迎战，左右两翼做好准备，待到这敌军深入之后啊，左右两翼包抄。一旦要是这样，在这个叶尔羌城城下缠斗起来呀，两军骑兵或是互相的射箭，或是放鸟枪，那么说实在的呀，这缠回的骑兵啊，那还真不行。八旗兵的骑射呀，总归还是要比这些缠回士兵要略胜一筹的。可是这斗气儿就斗气儿在这儿啊。这清军的突击队啊，往前引诱这些缠回骑兵，缠斗一下啊，往回撤，想把他们往回引的时候啊，发现这些缠回啊，哎，并不跟进。他们好像知道啊，那边八旗兵啊，正睁着口袋等他们往里钻呢。那这八旗兵见此情景啊，只好翻回头去，再去冲杀。说实话，这八旗兵啊，也不敢再往前去苦追，因为到了城下呀，一旦射程一够，人家城上的枪可就响了，那岂不是就是给人家城上的子弹找靶子吗？并且这赵慧军们发现呢，这城内东北角上啊筑有高台，这高台上啊压压叉叉的埋伏了1000余名鸟枪手。这城角上筑高台的意图很明显了，无论呢你是从北面攻城还是从东面攻城，他们都能从上边用鸟枪攻击，等于是啊用一点就防御了两面。
那这战场上啊，这会儿就有意思了。这单回的骑兵追击八旗，这八旗的先锋部队啊，想把他们引进埋伏圈。可是啊，没等进到埋伏圈呢，哎，这帮单回就不打了。然后呢，就是这帮八旗兵啊，去追击这帮单回兵，追至城下，头进入到城上鸟枪射程范围之内呀、啊，哎，这八旗的骑兵也不追了。整个这一下午啊，没干别的，十几个拉锯，这双方的骑兵啊，竟是走马灯玩了。也就是十二初六这一整天，双方的架势啊拉的倒是挺圆，可是互相都没有什么战果。这还是早晨七点多钟吃的战饭呢，这双方啊都已经是人困马乏了，于是啊决定收兵。这小河卓一方收兵简单了，这人马稀里糊涂进了这叶尔羌城也就罢了，赵慧这边呢还得找地儿啊安营扎寨。最后经过清点，这清军这边啊受伤19人，哎，伤亡的战马呢有20余匹，从这旷野壕沟当中搜寻来的敌军尸体呀、啊，也有20来具。经过检查呀，没有被刀枪砍杀刺死的，全是啊死在了弓箭之下。这打了一天的仗啊，这双方也没有进行近身肉搏，没有近手战，看样子用的兵法呀是一个老师教的，都是想把对方引到自己的包围圈或者是射程范围之内。谁呀也没想啊一刀一枪冲锋陷阵的打。这么一来的是赵辉错误的判断就更加剧了，他认为今天他所见到的1000多骑兵啊就是城里边小河卓霍击战的所有骑兵，进一步的证明了他判断的叶尔羌城内能骑之战马不过1000，能打仗的敌军呢也不过只有这个2000-3000人。明天的书咱们就能提到，实际上这开门第一战小河卓霍击战隐藏了他绝对的实力。这眼看天色渐晚，这清军呢必须安营扎寨，实际上赵慧啊早就选定了地方，留下了1000多人去扎营了。这个地方在哪儿呢？这地方啊就在这个叶尔羌河的河畔，距离这条大河呀不远不近，大概2里地左右。在河边上啊有挺大的一片树林，这清军呢正好可以砍树搭帐篷，哎，用这些树木啊做这个防御工事。从直线上拉呀，距离这叶尔羌城大概也就是20里地左右。这叶尔羌河古称黑水，所以说在史料上啊记载这座营房啊就叫做黑水营。如果您今天呀、啊、到泽普县伊马乡的喀拉尤勒滚村，还能搜寻到不少啊关于这个黑水营的遗迹。大军安营扎寨以后，赵慧突然想起前两天曾经抓过几个俘虏，因为忙于出战呢，一时也没得出空来审问，于是呢就叫人呢把这些俘虏带上来，看看呢能不能审出什么呀有用的消息。这些俘虏不审不要紧呢，这一审呢才显一显要了赵慧的性命，才要兵困黑水营。